据市场数据分析机构的估算，截至2022年，全球汽车约有14.46亿辆，而停车问题正成为一大难题。许多汽车需要露天停放，这样就会经受常年的日晒雨淋，受到损耗。国外有人为此发明了一款折叠车库，车库不仅能全方位保护汽车，还可以收缩折叠不占地，可以有效解决这个问题。这到底是一款怎样的车库呢？它又是什么原理呢？这是一款名为 Gasbox 的透明折叠式车库，车库两端都可以向中间收缩，使用时只需要手动或遥控将车库两端放下，就可以全方位笼罩保护汽车。车库整体由金属框架和多块透明面板构成，面板是聚碳酸酯材质，可有效隔绝紫外线，同时保持通风顺畅。车库整体也非常坚固，即使是台风冰雹也不怕。然后车库的大小和颜色都可以根据车辆大小、车主喜好量身定做。车库内部空间容纳 5.5 米到7米长的车身。其次，当 Gasbox 里面不停车时，还可以当做玻璃房、遮阳亭使用，家庭聚会、下午茶都可以在里面进行。这一物多用的车库听着确实很不错。那这个车库有机会在我国大规模推广吗？目前国内已经有在卖此类车库，但售价最便宜的也在10万左右。车民购买时还需要考虑自身的经济情况。不过抛开售价问题，这种车库在我国大规模推广的概率似乎并不大。首先就是占地面积问题，我国的露天停车场里面的停车位基本上都是紧挨着，而且横向、竖向甚至斜着的车位都有。这个车库设计时本身就被汽车大一圈，如果安装在停车位上，很容易占到相邻车位面积。其次，我国许多小区的露天停车位大多都是公用的，属于公摊面积，归全体业主共同所有。安装折叠车库并不一定被允许，而且不划算，很难确保别人不使用。所以综上所述，这个车库更适合有独立小院的户主使用。那有没有很适合大众的其他类型的车库呢？其实折叠车库的类型还挺多，除了意大利设计的这款，我国也设计有类似的车库。这是我国一对新疆夫妻设计的折叠车库，据说是借鉴了手风琴的原理，可遥控自动伸缩，而且车库带有太阳能充电功能，不需要额外充电。车库框架是由高强度的铝合金打造，同样也很坚固。相比于 Gasbox 这款的体积及占地面积会更小，更适用于小区内的普通停车位。如果你有属于自己的车位，倒是可以尝试安装。这款折叠车库的价格在3万左右，虽然也比较昂贵，但比 Gasbox 确实低了不少。除了这些较固定的折叠车库，市场上也有这种半自动简易可移动的折叠车库，车库可收缩，同时也可以移动，价格在几百至几千元不等，比较适合没有固定车位的。可能车库质量不如前面2款，但防雨遮阳还是绰绰有余。